趁媳妇吃饭时，我用放屁烟效整下她。哎呀，老婆，你干啥呢？你想吃你去打，锅里还有呢。哎，我不吃吧，我肚子不太舒服哎，老是想拉肚子。你咋了？昨天吃的什么呀？昨天不就是吃的那个火锅吗？哎呀，出的肚子特别不舒服。今天早上哎呀，吃的那个金针菇哎，原封不动的拉出来了，不知道怎么回事。哎呦我的妈！你有毛病吧？我在这里吃东西呢，你别在这里恶心我行吗？我哪里恶心了？我跟你说正事的。你肚子不舒服，你可以到一边去，不要再在我面前恶心我，我在吃东西呢。哎，我知道你在吃东西。哎呀，我就觉得纳闷了，这金针菇怎么就一点都没消化呢？你的事情我哪里知道哎？啊，还故意站在我面前说。哎呦，哎，行，哎，老婆，你在吃什么？我吃面条啊，金针菇啊，还有这个荷包蛋呐。你要吃的话，你到锅里自己去打啊。哎，我不打吧，我不吃了，我怕等一下又原封不动的拉出来了。哎呦我的妈！你有毛病啊！别在这里恶心我好吗？我要吃东西的。行，哎呀，你这吃，好吧。接下来看我的。哎呀，你这什么声音呢？啊？哎呀，没什么声音，放了个屁。哎呀，我在吃东西，你故意站在我面前放屁干什么？你不可以到一边去放啊，还非要站在我面前。哎呦，人有三急啊，我这哪里憋得住嘞？那你也给我憋着，不要在这里放了。你再放，你信不信我跟你赌上？真是的。行。我再来一次。哎呀，怎么老是想拉肚子？你有毛病吧？你这是要熏死我啊！我在吃个东西，你能不能不要恶心我？我这不是肚子就是不舒服嘛，老是放屁。你这是放屁呀！啊！我发现你真恶心的，不要再放了啊！别在这里恶心我。最后再来个狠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！我发现你这个人真是无语，我在吃个东西，你一直在这里放屁啊！哎呦，你干嘛呢？我这不是实在是不舒服啊，你没必要这样吧，我又不是故意的。你真的是，我真是嫁了你这么个人，真的是太恶心了！你在干啥了？弄到裤子上了，弄到裤子上了！哎，没，哎呦，我快拉出来了，哎呦，我走了，哎呦，真恶心，真恶心！哎呦。